么办啊？这个时候，当他举棍的第一时间，你一定要上步，然后双手抬起，头向下压，然后低头推开他，这样才能操作。明白了吗？对了。多亏这是一个泡沫棍的，如果要是个真棍的，会引起问题。知道了吗？知道了。来试一次。疼不疼？啊。你下次一定要记住，当他抓住你的第一时间，你一定用你的手绕过来，然后双手扣紧，做一个顶膝动作，然后迅速跳在身上，做一个飞身十字路，这样就能控制住他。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来试一次。